时间差不多了，是时候该收网了，肯定能满载而归。哇，好大一条鱼啊！赶紧给它抓起来。耶，还粘手呢。一条肯定不够，继续撒网。等待的时间把我的装备洗一下吧，太脏了。我们继续收网吧。耶，还不错哎，又是一条大鱼上钩啦，应该够吃了，打道回府吧。先把网挂起来，下一次再用。诶，这是什么？这是意外的收获呢，你这可是自投罗网呀。小龙虾也处理干净了，现在我们开始打造生火。先把肥肉放到锅里煎出油，这样小鱼就不会粘锅啦。这还挺吓人的呢。煎好的小鱼加入蛇肘开，再放入小龙虾一起烹煮，把鱼汤熬成很有食欲的奶白色，这样就好啦。海鲜盛宴出锅喽！荒野这么多天，第一次见到这么精致的食物，看得我口水都快流出来了，已经迫不及待了。我要开动啦！这鱼也太鲜了吧，壳还挺硬的。给你们表演一个一口嘬，我是一口汤都不会剩下的。今天太饱了，我们到那边去。怎么好好的树怎么还会翻滚呀？哼，这里有个门，不知道会通向哪里呢？这是什么地方呀？怎么到处都长得一样？看来我是迷路了。秋天，快带我离开这里。好的，没问题，我能跟上，我们出嘛。这个地方感觉还挺不错的呢。好的，知道了。原来是带我来逛花市啊，这么多花，好漂亮呀！今天必须给你们展现一下我的插花技术。看见这个破破烂烂的盆了吗？对，没错，就是用它插花。打包带走吧。插花这件事可是个技术活，没有个3年5年的技术是插不了这么美的花的。这技术放到哪里都是一绝啊！看这些蝴蝶就是慕名而来，正为之翩翩起舞呢。这是磨刀霍霍像猪羊的那个石头吗？我也刷新一下我的装备吧。耶，焕然一新，可真锋利呀！好多桑果呀，一个个红艳艳的，看起来非常的鲜嫩多汁，又可以饱餐一顿啦，真好吃呀！吃饱啦。这以前好像是一个农场，农场主就是住在这里看着别人干活的嘛，每天喝着小酒，翘着二郎腿，数钱数得手抽筋。昨天我在这边发现了一个古老的房子，今天我们就去看看吧。好多东西啊，这是做什么的呀？不管了，拿着吧，说不定有用。麻将，我们看看能不能找到红钟吧。真的有红钟啊，以后我一个人就不会无聊了。这抱枕看起来好好看呀，躺上去一定很舒服吧。手好痛。咦，这是风筝线吗？天气这么好，做一个风筝来放吧。这是别人丢掉的迷片，正好可以做风筝的骨架，我们多捡一些回去。好多呀，这边还有，全部还不乐意啊，你由不得你，哼！这边的路还挺难走的呢。哇，那是兔子瓜吗？这么多兔子瓜，运气也太好了吧，全部都长得胖乎乎的。我就摘一个最小的吧，不然我一个人根本就吃不完。这是扇贝壳，可以用来摆盘。哇，鲍鱼，你们说用它煮的汤会不会有鲍鱼的味道呢？天哪，我从来没见过这么大的水塔，你们说我能爬上去吗？开个玩笑，我们还是先到里面去看看吧。这是哪个流浪汉的家呀？这么新的毯子好柔软啊，以后这里就归我了，正好可以歇歇脚，这也太舒服了吧。天亮了，这一觉睡得可真舒服呀。这有一个大家伙，我先把它安装起来。这也太沉了吧，拎都拎不动。再睡一下。餐厅有了，我们开始做饭吧。这兔子瓜也太大了吧，切了好久好久都没切完，可太费劲了。喏，终于切好了，满满一大碗。我先修一个厨房，就可以开始生火做饭啦。今天我们来爆炒兔子瓜。耶，没关系，不存在的，我看都没看他一眼。开饭啦！耶，手滑打翻了，3秒还是
拾干净的，捡起来摆个盘吧。吃饭要有仪式感，今天我们吃的是西餐，开动吧。真香啊！用刀擦的感觉也不错嘛。满满一大盘，很快就被我消灭了。吃饱了。接下来给你们展示一下我1室2厅的大豪宅。这要是在大城市得值脑鼻子钱了。哇哦，我是被光选中的那个人吗？这天然的聚光灯也太棒了吧！铁树开花好运来，今天肯定能满载而归。就从这个破房间开始吧，这也太高了吧！嘿，太难了，这高度有点吓人啊！嘿，这惯性挺大啊！这里以前是一家大公司啊，发票都有。这是什么？消炎药，带走吧。好时髦的靴子呀，好像有点大，穿不上。这里会不会藏着什么宝贝？怎么是空的？哇，手电，好像还能用，正好带回去吧。我就说今天运气很好吧，以后晚上也有照明的了，不用害怕啦。今天逛建材市场买一些东西回去，这中国结挺不错的，买了。大红灯笼也好好看呀，一并带上吧。好漂亮的树叶呀，这翠绿的颜色像刚栽的一样，我可太喜欢了。好啦，跟着我走吧。到家啦！大红灯笼高高挂，中国结挂正中，树叶边上做陪衬。哇哦，装修好了，这才是一个真正有生活气息的家嘛！再配上这灯，我家就是万家灯火之一了。今天又来逛服装批发市场了，上了好多的新款呀！你们看这蓝色的鞋子好看吗？哇哦，竟然有这么小的鞋子，也太可爱了吧！竟然连丝袜都有卖的，这双鞋子好白呀！哇，竟然还是名牌！诶，怎么有一袋小棉花？好软呀！这不是羽绒吗？先带回家吧，等到冬天的时候就可以派上用场啦。我小时候怎么没有见过这么漂亮的公主鞋？我穿上也一定很漂亮。哼，过分！有自助餐耶，这娇嫩嫩的南瓜花看起来就很好吃，好新鲜呀，真香！不知不觉就吃了好多呢。喏，这就吃完了。自助餐可以打包吗？这是不是花花呀？跟我回家吧。我的一个笑，我的一个笑。这也太热了吧，我们先到外面去歇一会儿吧。嘿，你先上。嘿，上不去呀，还是从那边上吧。终于上来了，这里也太高了，小熊也太懒了，都躺着了，就陪我在这里坐着欣赏风景吧。虽然也没什么可以欣赏的，嘿嘿。